这是我看过最好的丛林自救电影，整整看了3遍。一只重达600斤的黑熊疯了一样冲向猎人，他根本来不及反应，黑熊的血盆大口疯狂撕咬在他的身上，利爪轻松划开他的衣服。刺骨的疼痛让猎人不得不装死，他不敢呼吸。黑熊差一点将他的头踩爆，按动了几下猎人的身体后转身离开。猎人强忍疼痛转身望去，看到了2只小熊，知道黑熊为什么要攻击自己，缓慢地爬起身来，拿起猎枪朝着黑熊的方向瞄准，以备黑熊再次来袭。可这只熊缓慢地靠近猎人的身体，猎人开枪了，射在了他的眼睛上，再次将他激怒。继续撕咬在猎人的身体上，他不得不再次装死。黑熊将他的身体翻过来，确定死亡后离开。奄奄一息的他拔出匕首，受伤的黑熊看到猎物依然在动，继续发起进攻。一人一熊撕咬在一起，双双掉入山坡。一只600斤的黑熊压在他的身上，就算不死也会被压得不轻。其他同伴赶到时，看到杰克，他身体上面的伤深刻见骨。这些人来到丛林是为了一些名贵的皮草，得罪了当地的土著人，因此被追杀到此。包扎好伤口后，众人判定杰克肯定活不够1周，4人一队将杰克抬着走，穿过河水，走过丛林，到达一座雪山时，众人要绝望了。杰克的拖累让大家开始猜疑、妒忌，他们想要放弃，再这样下去，全部的队员都会被他生生的拖死的。队长下令将他扔在这里，杰克的儿子坚决不同意，被无情的拉走。队长蒙住了他的眼睛，在众人的注视下，队长并没有开枪，开口说留下2个人来将他照顾死，然后再埋掉，每个人就可以获得70美金。毒液开口说70不行，自己要100块才可以弥补自己丢的皮草。最终队长以300刀的价格留下了3个人，他们静静的等待杰克的死去，连坟墓都给杰克准备好了。3天的时间过去了，他为什么还不死呢？毒液再也坚持不住，在其他人寻找食物之际，找到杰克商量，你快点死去吧，我会安全的带着你的儿子离开这里。如果你的儿子被野人追上，他必死无疑，只要你眨一下眼睛就代表同意。杰克犹豫再三，眨了眨眼睛，毒液将他的嘴和鼻孔捂住，眼看就要成功了。在危急关头，他的儿子回来了，看到毒液正要杀死自己的父亲，一脚将他踹翻在地，枪口对准他，大喊塞班来帮助自己。他一把夺过猎枪，解释道，你的父亲已经同意我的做法。无奈下，他爆发出人性的弱点，将杰克的儿子杀死。他亲眼目睹了整个过程。傍晚，塞班搜集食物回来时，看到杰克和毒液，却不见自己的兄弟。杰克想要开口说什么，却张不开嘴。一觉醒来，毒液捂住了他的嘴，告诉他野人部落的人已经到达了河边，有20几个人，我们必须扔下他们，否则大家都会一起死的。他硬生生的将杰克拖到提前挖好的坟墓中，然后大步的离开。塞班也为了自救，开口说对不起，放下了水壶后，跟着毒液离开了这里。一觉醒来，时间已经过去了4个小时，他的全身僵硬，用尽最后的力气爬出坟墓，每行动20厘米就要休息5分钟，缓慢的一步步朝着儿子的方向前进着。2个小时后，他终于爬到了孩子的身边，晕了过去。1小时后，杰克再次醒来，全身已经被冻得僵硬，爬到背包的边上，搜集了一些物品，穿上貂皮，顺着主人的方向前进着。路上碰到被啃食过的食物遗体，将其骨头掰断，吃下剩下的骨髓，为身体补充营养。与此同时，猎人来到了他们之前的栖息之地，发现了他们为杰克挖好的坑和尸体。下午，杰克爬到了河边喝水时，水从嗓子的伤口漏了出来，利用一些火药填充至喉咙，点燃干草，快速的将伤口愈合。疼痛再次让他晕了过去，再次醒来已经是傍晚，吃下了一整只鸟。第2天，他顽强的斗志和复仇的心理，他试图站起来，结果还是不行。采集了一些药草和树根补充体力，看到河水中过河的小鹿，拿起树干模仿以前射击的样子，一枪命中。在石头上面刻下毒液的名字的同时，听到野人部落的人就在岩石的上方，他赶紧快速的往后退，进入冰凉的河水，不停的后退，躲到了一个拐角处，头上再次传来野人的声音。与此同时，
时野人看到他刻下的字，同时也发现了他，立刻转身跳入河水中。野人开始放箭，他进入水底，一股暗流将他卷得更深。再次上来时，前方却是一个瀑布，他掉了下去。他拼命地挣扎着，不断被卷入水中。多年的经验促使他平静地呼吸，漂浮在水面上，抓住了一棵朽木，才得到喘息的机会。1个小时后，他来到了岸边，脱下厚重的皮毛，他的手已经被冻僵了。升起火把，查看一下自己的伤口，已经多处感染。抬起头看了看河水，拿起木棍划了下去，抓起一条生鱼，大口大口地往嘴里塞，披上皮毛大衣，继续前进。到达山顶时，看到眼前的景象，他再次绝望了。一大群狼正在捕食着野牛群。杰克的心中很确定，狼是非常专一的动物，暂时不会攻击自己。夜晚，杰克被火焰的声音惊醒，爬起身来，看到一个野人正在驱散着狼群，正在大口地吃着野牛肉。他走上前，跪在了地上。野人也发现了他。杰克缓慢地一点点爬过去。野人见他并没有什么威胁，放下了弓箭，割下一块牛肉扔给杰克。他第一次吃生肉，很不适应，两人也因此结伴。第二天，野人拨开杰克的身体，看到他身上的伤，杰克起身连声道歉。野人看到他身上的黑熊，杰克拿出了战利品送给野人，两人互相信任，互相扶持。野人帮助他敷药疗伤，可老天总是造物弄人，两人遇到了暴风雪，杰克晕了过去。野人抱过干柴，升起堆火，砍伐的木头，利用1个小时的时间为杰克搭起了一个简易的帐篷，并且还为他敷上草药，将大量滚烫的石头放在他的身边。一觉醒来，暴风雪已经过去，他爬出帐篷，穿戴好衣服，看到野人留下的牛腿，心中十分感谢。杰克再次踏上了回家的路，可走着走着，在一棵大树上看到了那个野人被吊死在路上，并且还有人留下我们都疯了的字样。杰克看到远处一群人正在扎营，他不敢将野人放下，一直在这里等到傍晚，潜伏到一匹马的旁边，搭上皮草和牛腿，开枪射倒一位壮汉的同时救下一位女士，将所有的马全部放跑。众人没有了马的速度，根本追不上杰克。第二天一觉醒来，一支飞剑差一点就插到他的头上，是另外一群黑人。他立刻起身，骑上马跑路。这群野人并没有热武器，只会用弓箭。杰克拼了命的奔跑，直接掉下了悬崖。再次醒来后，他自己都不敢相信自己依然还活着，自己驾驶的马却被摔死了，暴风雨也随之而来。杰克掏出马的5脏和6腑，脱下衣服钻进了马肚子。多年的经验告诉他，只有这样才可以活下去。4个小时后，杰克真的惊人般的活了过来。穿戴好衣服后，继续前进。一晚又一晚，心中复仇的意念促使他忘记了疼痛。每次睡去，他都不知道自己是否还可以再次醒来。与此同时，一个流浪汉来到杰克所在的部落，他想要索取一些吃的，队长要求他拿一些同等价值的物品来交换。这个流浪汉正是杰克偷马的那群人其中的一员。他拿出水壶的那一刻是杰克的，毒液和队长所有人都看到了。队长当机立断，带着15个人进山去寻找杰克。毒液拿起水壶，明显做贼心虚，眼神变得冷酷无情。2天后，在他们部落标记好的路线上，他们找到了杰克。塞班看到他时，整个人都被吓傻，万千思路在脑海中徘徊，他到底是怎么活下来的？队长一马当先，回到了部落内，到处寻找毒液的下落。回到自己的房间，发现保险箱被撬开，所有的金钱全部被人偷走。他把一切的怒火发泄在塞班的身上。杰克见到此场景，并没有开口阻止。他和队长谈话时，杰克把一切都告诉了他。他们1个小时都没有耽误。杰克稍微收拾了一下自己的身体后，出发上路。杰克需要复仇，队长需要拿回自己的钱。两人再次进入雪山，按照2条唯一的出路分头去寻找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为什么你们不多带一些人呢？队长按照脚印的方向找到了毒液，没等拿出枪来就被干掉的同时，杰克听到了枪声，立刻上马追了过去。他看到已经凉了的队长，自己的猜测并没有错，毒液是真的害怕了，他没有地方可去，就在这里等待着他们。队长的头皮被毒液砍了下来，这是一种恐惧的表现，也是想吓唬一下杰克。就在这时，天又开始下雪了。杰克整理了一下树干，带着队长的遗体试图继续寻找毒液。远处一只猎枪口伸出，一枪将杰克的头马打了下来。毒液走过来，翻开皮草，发现了那只干树干的同时，杰克开枪射在毒液的肩膀上，他转身就跑。杰克不停地在后边追，两人不小心摔到了山坡下面，摔得两人精神恍惚，站立不稳。杰克依然在后面死死地追着。很明显，毒液已经心生胆怯，知道自己必死无疑，战斗力也有所下降。杰克一刀插入他的后腿。与此同时，他们看到了一群不知名的野人
部落。杰克将他扔入河水，飘到了野人的手中，野人抓起了毒液，惨叫声传来，传到了杰克的耳朵里。他们四目相对，他知道自己死定了。野人穿过了河水，却从杰克的身边路过，原来是前几天自己救下的那个女子。这时的杰克已经放下了心中的执念，准备在这里等待死亡。他出现了幻觉，看到他的妻子活生生地站在自己的眼前，缓慢地走进丛林深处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意念完全可以支撑一个将死之人完成自己的所有计划，前提是你必须有一个强健的身体和灵魂。